台南市殯葬業者甲着儕民意代表，因為時常出入殯葬園區，日前發現殯葬所周邊的青仔幾乎逐站被齊頭色來斬頭。對此，議員林美燕甲着詹培雅、李好下午也是市府的民政、公務甲着農業等單位來會勘，反對樹木被齊頭色來斬除。修樹的這個方法到底是對還是不對？因為這不是第一屆呀。我記得上次修的時候是，但是呀，你頂下但是修完收掉，2年前對不？2年前修的時候，我的一個家庭主席就是咱的副市長江副市長，伊長擔任我們的民政局的局長。我現場就打電話給他了，和平島前面的樹全部砍光光，都是關頭，強剪。跟個民眾一直罵，一直念，因為伊無所長去休息。事實上，修橋是無唔對，但是愛講的就伊講的，要有人心有溫度啦。哦，如果說我頭看到還關注的那種感覺哈，也不是很好看啦。所長，應該你有看到烏漆的時陣，我想講修上面應該也不是很好看，可是安尼嘛是，對呢，伊開伊有可能咧講修得較低，較袂發遐緊，較袂開遐濟，可是，在我們人溫度社會，台南市這溫暖的台南市，不應該有這種思維啦。就在議員會勘的同時，修剪樹木的業者嘛在現場，而且現場一邊會勘，業者嘛在殯葬所後邊用大吊車一邊來修剪。業者認為一切依照修剪的方法，不過議員卻認為修剪過頭。對此，市府農業甲着公務局的人員嘛認為確實無適當。並沒有這個規範上面有資源，而且呢也有資源。那我們以美觀的角度來看，我們把它變成是同一個直線。那這一個部分，等它樹葉長出來，不用1個月就會變這個樣子。我們有分冬天修剪，但是因為它是休美前，我們有大尺寸的修剪。還是冬天哦，夏天天氣很就是夏天對吧？夏天是生長期間，接着進行小尺寸的修剪哦，以樹木整形美容為主哦。但是夏天，我們現在是夏天，我聽到無？唔定業者甲市府的意見無同，就連當地居民嘛徛出來反對。雖然議員甲啲殯葬業者認為樹木應該保留樹蔭，不過當地居民卻認為。樹蔭濟容易搞網蟲，在雙方意見無同的時，議員嘛認為一切依照市府行道樹的修剪辦法來辦理。台南新聞林榮根採訪報道。